其实，在红毯之前呢，我们的前方记者也在巩俐下榻酒店呢偶遇到了这位影后。对，不过不比红毯上的落落大方啊，这个红毯前的巩俐似乎遇到了一些小小的麻烦，赶紧跟随我们的前方记者去看一下。当记者法国戛纳当地时间5月14号见到巩俐时，她一副行色匆匆，连打招呼都感觉格外赶。但情况在3分钟之后发生了变化，巩俐在一群人的簇拥下小碎步地进入了一个房间，看样子是礼服出了点状况，工作人员不断地招呼人来帮忙。又过了3分钟，巩俐之前的愁容不见了，带着标志性的笑容再度出场，看来礼服的问题是解决了。但是上了车也好像又有新问题了，同行的人员不时拿出纸巾和粉笔，一副着急的样子，倒是巩俐很淡定，坐在车里还摇头晃脑。没一会儿化妆师再度匆匆出场，原来马上开车了，妆还没弄妥呢。那个 Alice 来了。此时巩俐老师的大将之风再一次让大家震惊，就算临出场几分钟遭遇了各种慌乱状况，她还是能够微笑面对镜头，红毯女王真是名不虚传。一会儿你们过去吗？过去过去。今天很漂亮。娱乐新天地法国戛纳采访报道。